大家好，元宵节快乐！再忙也得过节，对不对？来看一下，这是俺这儿最有名的一个焖元宵。看，光排队，我搁这排一场了。元宵节吃元宵，买点元宵。哎呀，这是俺那最有名的一个元宵，味道非常好吃。给大家看一下排队排成啥。我刚来那会儿比现在人还多了，搁这排了半晌队才排着。排队说明肯定好，一样是外地的贵都不知道，推荐哈这一家，没有源源不断的后面一直有人在排。刚准备回家，接到俺最好的一个朋友给我打电话了，车趴盘了，趴着了。看看大过节了，元宵节来拖车。研究好没有？后边堵车了，赶紧吧！人千辛万苦才就把拉过来，还排队，修车还排队，真不容易。这路说这条路不好走了。哎呀，看看啥毛病。终于到家了，哎乖。给小宝、小妮买了钙片，给俺妈买了药，还有老上街的元宵。今天元宵节得吃元宵啊！朋友们都吃元宵没有？看俺这拿了给他，玫瑰清空了，这不是？耶！这啥？元宵啊？嗯，老上街了元宵。哦，知道吧？明个吃元宵，几个吃饺子啊？15边16元。16吃元宵啊？啊。呀，元宵节不吃元宵啊？16元，咱这儿都是15饺子16元宵。啊，那买回来呗，反正几个吃。嗯。给提路叫我给这剩下的去卖了。放烟花了！今天小年呢，祝大家小年快乐！小年一过，算是这个年都过去了啊！俺这儿兴的是15边16元，团团圆圆又一年，祝大家顺风顺水顺财神！新的一年啊，来看放烟花了，这一放都猛了啊！好，往前。哎，往下点，让妹妹也摸住。往下点，去，快点去。来呗。拿呗来，咱仨一块拿。来给妹妹让个位儿吧，来上俺俩中间。来吧，拿吧。快点拿！我都饱了。咋这么长时间呢？有啊。没了。